大家好，欢迎来到 Lively Chinese，我是 Luna。今天我又请到了一个我最喜欢的老师，魏轩老师。大家好。太好了，又有新的老师来和我一起聊天了。最近魏轩，你有没有做什么让自己觉得舒服的事情？有吗？我觉得什么都不做就很舒服。哦，所以那你休息的时对候，你就喜欢什么都不做吗？对，休息的时候，有的时候我就是躺在那里，有的时候喜欢看电视剧，对，或者看看书。但是我休息的时候，我不喜欢做就是让我需要用脑子的事情，对，我的脑子不会很累。所以我觉得这个每个人都一样，如果什么事情都不做，就是我们的舒适圈，对吗？对。然后说舒适圈，我觉得工作对我来说也是舒适圈。在工作的时候，和别人说话，或者我做我喜欢的事情，因为我现在的工作是我很喜欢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我的舒适圈，它不会让我觉得很紧张或者压力也很大。对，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舒适圈。但是在工作中，你可能还是需要学习一些东西，或者会有一些不一样的你没做过的事情，需要你去做。你觉得这个也是舒适圈吗？这个就不是了。如果是一些新的东西，或者我觉得对我来说有一点难、有一点挑战的事情，那我就要跳出来我的舒适圈，然后去学习新的东西。是的，诶，所以如果我们一直去跳出舒适圈，那我们的舒适圈会越来越大吗？对呀，我觉得是。因为你跳出来以后，哎，你好像对，又会了一个新的东西，然后你的舒适圈会再大一点。对，那露娜呢？露娜最近有在做什么在舒适圈里的事情吗？或者说让你舒服的事情吗？哇，我觉得魏轩应该知道我最近的情况，所以对我最近做的事情都是在舒适圈以外的事情。离你的舒适圈是的，很远。对，现在我的舒适圈越来越大。对，就很棒。是对，所以有时候我觉得这个跳出舒适圈，有的时候不是自己的选择，就是你不得不你好像对必须要这样做。当时做的时候很不舒服但是现在我再回头看，我现在很舒服我觉得虽然很难，但是现在我觉得我有了很多很多新的体验，我觉得以后的事情我不怕了。对，很棒，很棒，很棒。然后所以刚刚魏轩说到工作，那你觉得因为你以前换过工作你觉得以前的工作对你对来说也是舒适圈吗？对，以前的工作对我来说，做的时间太长了，它是一样的东西，所以我觉得就有点无聊。它已经从我的舒适圈变成了我的无聊圈了。就是太舒服了。对，所以我想试一些新的东西。诶，那我猜一猜，我觉得魏轩你是不是一个可能更喜欢在舒适圈里面的人？不对。哦，不对，你做过什么走出舒适圈的事情吗？嗯，我觉得这个问题很有意思，因为露娜，其实你猜的是对的，那个是以前的我。
以前的我就是很喜欢在舒适圈里，因为我会觉得很安全、很稳定。所以，我在做以前的工作的时候，我觉得，这个工作也很好。但是慢慢的，我发现太无聊了，然后我就想试一些新的东西。然后我开始做中文老师，然后做中文老师一段时间以后，我也觉得舒适圈很好，这个是我很熟悉的东西，那我就要用这个方法去上课，然后学生们也很喜欢。可是志飞就是我的另一个同事，我的朋友，他说不行，我们要试一些新的方法啊。其实那个时候我是不想试的，因为那个是要跳出我的舒适圈，而且是很难的事情，所以我就不想。但是呢，他说不行啊，如果我们一直待在这个舒适圈，我们就挣不到很多钱。如果你想挣很多钱，那我们要跳出我们的舒适圈，做一些新的事情。我想了想，好，那我们试一下吧。试了以后，我发现，跳出舒适圈很好。所以是他改变了你，对吗？对。然后我开始慢慢的跳出舒适圈以后呢，我发现，外面舒适圈的外面也没有很难。然后这种一直有一些新的挑战，做新的事情，让我觉得我很棒，我可以做到。所以我就慢慢的喜欢，不一直在舒适圈，我要跳出来，然后待一段时间以后，我再跳出来。对，所以是这样的一个变化。对，哇，那我来猜猜露娜吧。露娜应该是不喜欢待在舒适圈，对不对？我觉得很容易，对吗？很容易猜到我是这样的人。对，因为对，为什么呢？我觉得可能也和我的经历有一些关系。因为好像我小时候可能喜欢学一些其他的东西，就是不是学校里面的东西啊，所以我发现我好像喜欢很多很多的东西，然后我更擅长啊，就是我做这些事情好像做得更好，比我学习做得更好。好，所以后来我上大学的时候学了一个不是很喜欢的专业，然后后来我觉得我要选择一个我喜欢的事情所以好像我是一个一直要做我喜欢的事情的人，对，然后所以我就需要不断的跳出舒适圈，因为好像我喜欢的东西我很多都没有做过，所以我就需要跳出舒适圈，然后学习然后好，又跳出舒适圈，又学习其他的东西，对，是这样的。然后包括现在的工作也是我喜欢的工作但是呢可能上课现在对我来说是我的舒适圈了，但是可能做视频又是一个挑战，所以我现在也在慢慢的在这个舒适圈我想要舒服一点，所以我还需要学习。对。露娜，我有个问题想问你，就是比如我一开始我跳出舒适圈的时候，我会有一点害怕，或者我可能会有一点担心。那你会吗？你会不会害怕或者担心你自己做不到，或者觉得这个事情太难？我觉得这个可能也是我不喜欢待在舒适圈的一个原因，因为好像我没有很害怕的感觉，我会觉得我想做，那我就试试吧。如果我做的不好，我年轻，对，如果我做的不好，或者我失败了，我觉得没关系，我可以换另一条路。对，但是我尝试了，我觉得哇，那我就很棒。那如果我试了以后，我发现
我失败了，那可能不是我的问题，是我不适合做这件事情。对，然后我就换。对对对对，是的，同意同意同意。对，我在跳出舒适圈的时候，也做过一些不适合我的事情。对对，比如一开始我们做小瓜 Chinese 的时候，然后Oscar 就是我们的销售的同事，他说魏轩，来，你跟我试一试，我们一起做销售。销售就是把我们的东西卖给别人。我说我吗？我可以吗？他说你试试嘛。我说好，我试试。其实我的心里在说，我觉得我不行，因为我从来没有做过。然后我试了试，我觉得真的不行。我不喜欢，而且也不适合我。因为你做销售，你在卖东西给别人的时候，有的时候你会遇到很好的人，他会愿意听你说。那有的时候呢，你可能遇到一些不太礼貌的人，或者很忙的人，他说啊，不要不要，我对这个东西不是很感兴趣。我觉得你说的不对。所以这个人他说完以后，我的脑子里还有我的心里会想很久，我会说，他说的对，你不是一个很好的人，他不喜欢你，对，我会觉得是因为他不喜欢我，所以他不想买我的东西。慢慢的我就会想，怎么这么多人不喜欢我？对，所以我的心里就没有那么强大，我就会很害怕跟人说话。对，那确实不适合你这个工作。是的，对。然后我和奥斯卡说，我真的不行，我不适合。我觉得我跟你一样，因为可能有的事情我们就是很清楚啊，这个事情我可能会做得很好，所以我们会愿意去试一试。但是可能有的事情我们就知道我们做的不好，我们不擅长我们就不要跳出这个舒适圈了，对吗？对，是的。对，露娜，你最近有没有做什么跳出你的舒适圈的事情？就是一直在做，然后现在就是我拍视频，然后剪视频，我需要，对，我觉得剪视频我也学习了，我是真的就找了一个人，然后学了一下怎么剪会更快，怎么剪可以剪得更好，对，我觉得这个也算是，是跳出舒适圈，对，是的，对。那我们说了很多工作，那魏轩你在生活中呢？你喜欢跳出舒适圈吗？我觉得我最近跳出舒适圈最大的一个事情就是生孩子。然后因为生孩子它这个就是你生了孩子以后每一天你都在跳出你的舒适圈。哇，我觉得我不是一个喜欢一直待在舒适圈的人，但是每天都要跳出舒适圈对我来说也有点难。同意。是的，会很累。对，所以这个是我每天在做的事情。那现在你习惯了吗？我习惯了。每天都有新的事儿，每天都有新的挑战。但是也很开心吧，我觉得。对，因为这是你的选择，对吗？对，这个是我的选择，而且其实我是做好了准备的，去接受这个挑战。对，所以我觉得我可以。太好了，哇，听起来我也有点害怕，孩子。是的，对你，哎呀，露娜，你还年轻，你还年轻。不着急，不着急，不着急，不着急。我自己的舒适圈，我都还在跳。对，还在跳。是的。好，那你呢？你的生活里的舒适圈是什么？很奇怪，好像我觉得这个事情
它既是我的舒适圈，它也是一种跳出舒适圈的方式。因为我觉得魏轩知道我比较喜欢自由一点可能我不想很长时间待在一个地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的舒适圈。我会觉得走出去跟不同的人或者不同文化的人聊天，然后去他们的城市生活，我觉得是很舒服的一件事情。好，但是同时呢，对这个其实也是跳出了舒适圈，因为我需要去适应他们的文化，然后我也要学习一些新的东西。对，所以可能对我觉得这个事情很有意思它是我的舒适圈，但是呢我又做了很多不一样的事情也是一种挑战。所以那魏轩，你觉得我们是留在舒适圈里更好，还是走出舒适圈跳出舒适圈会更好呢？很好的问题，我可能要想一想。如果是我自己的话，我可能更愿意跳出舒适圈，去试一试不一样的新的东西。但是如果有的人他跟我说我就是喜欢待在舒适圈，我也觉得很好。因为我有这样的朋友，就是他的大学的专业和我是一样的，就是大学的时候我们是同学，我们学西班牙语。可是他就是大学毕业以后，他用西班牙语找工作，他工作了2年，然后他就觉得我不喜欢这样的生活，因为我要在国外工作，然后我做很多和中国人的生活不一样的事情，我不喜欢。那我要回中国工作。我回中国工作呢，我还要找一个非常稳定的工作，所以他想去做老师。可是因为他的大学的专业是西班牙语，在中国如果他想去做学校的老师的话呢，是不可以的，因为他的专业不行。所以他又花了2年的时间去学研究生。然后2年以后研究生毕业，他去做了老师。我跟他聊天的时候，我其实很不能理解他，因为我觉得你花了4年的时间，你就为了去做一个小学的老师，值得吗？然后他跟我说，我觉得很值得，这个是我想做的事情。然后呢，现在他已经做小学老师做了1年了。我最近一次跟他聊天，我说你喜欢这个工作吗？露娜，你知道他说什么吗？因为我身边也有很多小学老师，就是学校的老师的朋友，他们好像都不会很喜欢自己的工作。对，我的朋友和你的朋友一样，他也说我不喜欢，他说我很不喜欢这个工作。可是这个工作是我的舒适圈，因为我觉得很稳定，它可以让我挣钱，然后让我有稳定的生活。我不用担心明天的生活和今天的生活不一样。所以虽然我不喜欢这个工作，但是它是我的舒适圈。哇，对，所以我也能理解他。对，我也能理解，但是好像我觉得这个舒适圈有了一个另外的意思。因为我们刚刚可能说了一些我们做一些事情让我们舒服可能这个是舒适圈，或者喜欢是舒适圈。但是好像对有一些人，对像魏轩的朋友一样，他可能不喜欢，但是呢可能稳定对他们来说是一种舒适圈，对吗？对，对，很稳定，然后他也很习惯。他知道所有的发生的事情，他都知道要去怎么解决它。而不是我去做一个新的工作，那我可能要去学新的东西，那这个对他来说就是很难。所以他更想待在那个舒适圈里。他更安全，他可以知道所有
发生的事情，他不会很着急，不会很紧张，对吗？对对，然后说这个事情，我想起来就是有一些老人，然后他们就是不喜欢旅游，我有亲戚是这样子，我说你有这么多钱，你为什么不去旅游？你不想去看一看别人的生活吗？然后他说我不想去看别人的生活，所以我的这个亲戚和露娜是正好是相反的，是完全不一样的。他觉得我现在的生活就很好，我就很舒服，我为什么要去看别人的生活？我也不想了解。所以我觉得可能这样的生活对他来说也是舒适圈。他不喜欢变，对，他也不喜欢离开。对，对，是的，所以就是人和人不一样，每个人的舒适圈不一样。好像没有谁好谁不好，对吗？对，我只能说我自己，我更想就是跳出舒适圈。对，所以我们是朋友，我们都想跳出舒适圈。对，但是我不知道我40岁以后我还想不想一直在跳出舒适圈。对，可能老了以后就变了，我们也我为什么要去看别人的生活？是的。40岁以后我们再回来再录这个播客，再录一次。好，太好了。